哇，你是坐在那边，我怎么觉得被吃掉？好像一位超级巨星啊！他是哪一位？哪一位？已经是了，但是比较像哪一位？经常在新闻里面有出现，有出现过吗？对，哪一位？郑恩。喂。巨星呐，欧弟有一首歌，因为你对欧弟有特别不一样的感情，对呀。如果说瓜哥是我的师父的话，那凡哥不用说，就是我师母啊。都是跟凡哥讨教，然后他也不像有一些那个前辈会吝啬，就是不教啊，然后他什么都教我。对对，我的费玉清所有的一切都是跟他学的。其实他教你有一点后悔，什么什么？因为他当时觉得你不会是个料子，教这些你也学会，你也没有办法赢过他。对，没想到教了以后，哇，养老鼠咬裤带，没，还是赢不过凡哥。青出于蓝，他胜于没有，真的，他要一首歌来对你。这个致敬是这个歌叫做《杨凡星》，哎呦喂，不一样的哦，沙漏吧，哇，来这一套不一样哦，滔滔搞，快出唱片了，快出唱。与我同游大海，让大海分享着平安。这是史洛瘦的一个一首歌，他有巴塞罗马这首歌，感觉听起来比较舒服一点点。哦，哎，奇怪，你坐在那边，我怎么觉得被吃掉，好像一位超级巨星啊？他是哪一位？哪一位？已经是了，但是比较像哪一位？经常在新闻里面有出现，有出现过吗？对，哪一位？郑恩。喂。旁边有一些鼓吹。谁可以拿得起？俺出人杀了一记吧。